狼那个狼，狼那个狼，你傻了？狼那个狼，狼那个狼，闷嘴今天来聊聊头，好。回到我的频道，这个开头我录了好久，但也没有吓到大家。之前我讲过一个关于数据行业的视频，然后谢谢大家的喜欢，然后有很多小伙伴就问说啊，林姐姐姐能不能也讲讲投行？没问题啊，我们一个一个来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来讲讲我的老本行啊，讲讲投行。之前呢，我也听到有一些营销号在讲，哎，投行都是做什么的，里边有多么多的辛苦。但听了之后，我感觉大多数还是从一个比较娱乐性质的角度来讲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也希望从一个从业者的角度来讲一讲投行里边到底都是做什么的。哎，那里边的这个从业人员为什么每天都西装革履的，然后像电影里面非常的这个高大上，到底都是一些什么牛鬼蛇神，然后为什么有这么多人想进入投行。那我们一个一个来啊。投行啊，就是 investment bank， 其实就是投资银行的简称。像我们在海外平时听说这些大公司，什么高盛啊、大摩啊、小摩啊这些，在国内呢，我们其实也有做同样业务的公司。一般呢，我们是把投行称在国内称作是券商，比如说大家肯定也听说过啊，什么中金中信啊、这个海通国泰、招商光大等等等等吧。这些呢，其实也是从事投行的业务，但在国内呢，我们一般把它叫做券商，就一回事儿。那投行具体都是做什么的呢？简而言之啊，它就是帮公司在资本市场上能够更好的成长和发展。那所以投行服务的这个对象呢，一般就是比如说一些私营公司啊、上市公司啊、政府啊，或者这种机构性质的，跟我们个人就没什么关系了。所以呢，如果哪个朋友哪天跟你说他去投行存钱，哎，这个可能是哪些概念没搞清楚，可以让他来听听我这个视频。那什么叫做帮助公司在资本市场上发展呢？我们来举个例子吧。比如说呢， Lindsay 啊，从小就特别特别喜欢喝奶茶，所以呢，我从小就有梦想要开奶茶店，于是我终于鼓足勇气在那个五道口开了一家叫做小林奶茶店。然后这个奶茶店运营的很好啊，每天都门庭若市，所以呢我就想说我要把这个生意做得更大一点，多开一些奶茶店。所以这时候呢，哎，我需要什么呢？因为开奶茶店大家也知道，租店铺、买机器、雇人都需要钱。那我现在没有那么多资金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最大的需求，哎，就是钱。所以我现在就想，哎，我到底去哪儿能找到这个钱呢？对吧？很常见的方法，先找找亲戚朋友。哎，假设我隔壁老王。老王很有钱啊，所以我就跟老王说，我说老王，哎，你看我今天开了一家这个我们这个小林奶茶店，每天生意特别特别好，你要不要也来入个伙？哎，老王也看了尝一尝林姐的奶茶，觉得这个非常的有前途，说哎好啊，那我愿意来一起投入一些资金入股，就变成了这个小林奶茶店的股东，也就是说享有这个奶茶店的一定的权益，也就是说之后呢我们俩就是一条船上的人了，同甘共苦。这种呢就是他入股的这形式啊，专业来说呢就叫股权融资。那还有一种方式呢，就比如说Lindsay 觉得我这个奶茶店未来发展会特别特别好，我不想稀释我自己的股份。那这时候呢，我就可以问老王来借债，对吧？就比如说每年我付他多少多少的利息，然后他想把钱借给我。就比如说我给老王打个借条啊，说哎 ，Lindsay 于某年某日某月向老王借了多少多少钱，以后将以这个20%的利率来偿如数偿还，大概就这个意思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就是借债，就是债权融资。所以 Lindsay 开这个小林奶茶店的时候呢，其实很大的一个需求就是资金方面的需求。那这个呢，也是公司在发展的过程当中很常见的一个需求。所以其实投行说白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业务是什么呢？哎，就是投行帮你找老王，就是投行帮你来募集这个资金。那一般呢也是分股权和债权这两种融资方式。股权融资呢，这里面最最常见大家肯定都听说过的就是这个 IPO Initial Public Offering 首次公开的招股。简单来讲啊，就是投行在这个过程帮你找很多很多很多个老王，俗称就叫上市或者是敲钟。因为在上市的时候，不管你去这个纳斯达克还是纽交所还是港交所，哎，都会完成这个历史上的敲钟时刻。所以敲钟就是上市，就是 IPO。 当然这个过程会非常的复杂，那投行在这过程当中呢会帮你完成整个的流程方面的东西，比如说找一些律师来说，哎，你这个法律结构是没问题的，然后给这个四大会计师事务所说，哎，金融结构也没问题，然后还会帮你去对接证监会啊，各种各样的交易所啊，这些整个的流程。那同时还有一项非常重要的呢，就是定价。这个其实就不像我们上课里学的说，哎，你建一个什么什么 DCF model 然后算出来个数就行了。 DCF 模型大概是一种特别特别特别简单粗暴的企业估值模型，句号。
价格定多少呢？一个是取决于有没有人愿意买，第二个呢，你也得融足够的钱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价定太高，就可能没人买；如果价定太低呢，就可能融不到那么多钱，一下你可能少融了一个亿，那这客户公司肯定就不满意了。我之前有一个在 GP 做 IPO 的朋友啊，就一直在跟我说啊，定价它绝对不是一个 science， 不是一个科学，它是一个 art， 就是一门艺术。In terms of how to price an IPO, they very much call it an art. It's not a science.It's not, there's no formula, right? 说到这儿，其实中国公司在美国还保持着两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记录。一个呢，就是这个上市金额最大的记录，就是2014年的时候，阿里巴巴在纽交所的上市金额是22 billion 的美金，就是220亿美金，金额是巨大的，它比谷歌加 Facebook 加 Twitter 他们上市的时候的金额总和都还要大。2019年的时候，沙特有个更大公司 IPO， 当然不是在美国啊。第二个记录呢，就是上市之快的记录，这个呢大家肯定也听说过，就是这个瑞幸咖啡，差不多是从2017年底到2019年5月，18个月就完成了纳斯达克的敲钟之路。当然最后之后呢，它也爆出了这个财务上的一些丑闻，这是非常非常非常不好的事情，就也是给很多未来想在纳斯达克上市的中国公司留下了一些阴影吧，因为这是很严重很严重的一个信用问题。那这个 IPO 啊，就是上市，在整个公司发展的过程当中肯定是意义巨大的，所以一般参与到这个过程当中呢，也都是公司很高层的，比如说像 CFO 这种级别的人。那其实如果作为一个投资银行家，在小小的年纪可能从业一两年的时候，虽然可能每天做的更多的是什么写报告啊，做 PPT， 很多人管投行人叫 PPT monkey， 但是其实在很小的年龄能参与到这个过程当中，有的时候能跟这些 CFO 开开会，确实是很意义重大，而且是很好的一些学习机会，也能建立很多这种非常高级的人脉。因为你想一个公司的这个 CEO CFO 也不是谁都能见的，尤其是上市公司，是吧？所以平时我们看这些投行投资银行家出入各个这种酒店啊，什么酒店会议都是西装革履的，也就很 make sense 了。然后你听他们说话嘛，也感觉好像都牛逼哄哄的，这是也是职业病嘛，因为他们每天跟这些高层的人说话，肯定不能显得自己很衰，对吧？好， IPO 我们就说到这儿。其实在股权融资这块呢，除了这个第一次就是上市，那之后呢还会有再次发行股票，这种呢专业上来说就叫 follow on offering， 再次股权融资。那在股权融资这儿呢，还有一块就是私募，英文叫 private placement， 这个跟我们平时说那种私募股权基金 private equity 不是一回事，这个呢就是说它不是公开的跟大众募资啊，而是说找一些这种私下找一些投资人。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，监管的要求就会宽松一些，就不需要公司去公开那么多自己公司的信息、股东的信息、管理层的信息等等等等。所以很多公司在融资的时候呢，也会选择这种方式，就比如投行帮你联系去这个找软银啊、阿里啊、腾讯啊、这红杉资本啊这些大的基金来融资，这种呢一般就属于这个 private placement 私募。股权我们说了这么多啊，大家别忘了刚才小丽奶茶店的另一种融资方式，就是发债来融资。这个当然不是说一个公司去这种商业银行贷款啊，就像我们房贷车贷这样子，而是说公司可以帮助而是说投行可以帮助公司来进行发债。就比如说我们有的时候买这种国债30年期多少多少票面利率，公司投行帮公司发债也是一样，他会帮助公司来设计说我这个债券应该弄个什么样的，年期是多少，票面利率是多少，怎么去设计这个债券，然后之后呢完成各种各样的流程操作，加上同时去找这些投资人看谁愿意买这个公司的债券。那这种发债呢一般金额会比较大。关于发债融资这块，我们平时在新闻里可能不是经常的听到，我们因为听的都是像什么 IPO 啊，或者谁把谁买了并购啊这种案子，但其实呢发债的这个市场，公司债的市场都是巨大的，就经常我们听说这些大公司什么苹果呀、阿里巴巴呀，包括就 JP Morgan 这种银行啊，其实在比如说发完这种季报之后都会有这种发债的融资，它是不停不停不停在进行的，所以这个量其实是巨大的。当然这个过程当中会比较复杂，也有各种各样的玩法，就比如说有的时候当这笔交易特别大的时候，就好几个投行组团一起来参加，这里边有个大哥就是 lead， 然后底下有一小弟跟着一起弄，这种呢一般就叫 syndication， 就大家一起弄。刚才说的整个这一大块呢，其实总结下来了，就是投行帮助公司去融资，这个也是投行做的非常重要的业务之一。那还有一块呢，就是这个兼并购的业务。兼并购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有一些公司他想收购另一家公司，或者想把自己给卖了，或者呢是两家公司合并了，就像我们可能听说过，比如说 Facebook 就脸书收购了 Instagram， 或者 Google 收购了 YouTube， 美团收购了摩拜，这样等等等等的例子。当然兼并购的原因可能很多了，比如说可以资源的更好的整合，就比如说小林奶茶店啊，我现在生意特别好，所以呢我就想收购一家这个生产珍珠的公司，这样我也可以更好的整合内部的资源，然后降低成本。再比如说阿里巴巴，他收购了一家这个
个做物流的快递的公司，那这样就可以进行一个更好的整合，而从而降低成本。那还有呢，比如说当这个市场上有两家巨头都竞争的非常激烈，打得你死我活，就价格战抢市场的时候，比如说滴滴和 Uber。哎，这时候就找到投行说，然后投行就哎，两边别打了，哎，你们俩干脆一块儿合一块儿得了，两边如果都同意的话，就可以产生这样的一个，要么是兼并，要么是收购。兼并就是两家并在一起，就是一般叫 merge。收购呢就是 acquisition， 就是有一个占大头，他把另一个给买了，就是这个小的套到这个大的里面，像套娃一样。当然在这个兼并收购的过程当中呢，投行更多的是提供一个咨询和帮助完成整个这个交易的过程。就比如说我作为一个小林奶茶店，我想收购一家珍珠的公司，那投行就可以帮助我利用他们在这个珍珠生产行业的专业性，来帮我去选一下，哎，市面上这么多生产珍珠的公司，到底应该去收购哪一家，包括后续的跟他们去设定收购的价格呀，然后谈整个的流程啊，包括法律金融各个层面上的都可以帮我安排的明明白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这个投资银行家也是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学很多很多很多知识。就比如说这个从公司的商业模式运营模式，我很多朋友就做投行的，比如说做不同行业的，你过两年再跟他们聊天，哇塞，那感觉这个人就跟变了一个人一样，这个学识之渊博，开始跟你讲啊，他做这个地友是什么什么哪一个医药公司收购了什么，他就开始给你讲那个医药的分类哒哒哒哒。然后这边他就讲，比如说他是做科技公司的，就是说科技里边不同公司都有哪几种商业模式，一二三四五，说的特别特别清楚。所以这个其实对短时间知识的增长是巨大的，同时呢对这个比如说时间管理啊，人际沟通啊，这就综合素质要求也是比较高的。所以其实投行呢虽然很辛苦吧，在投行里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之前我们也提到过80到100个小时，然后干到凌晨，其实家常便饭的事情，但其实整个这些时间的付出、知识的学习、人脉的建立，对整个未来的发展都是会提供一个很好的出路。那投行在做这么重要的事情，那收取的这个费用肯定也是不低的。一般情况下呢，投行收取的这个 commission 就是佣金，是会根据整个这个整个交易的整体的体量收取一个百分比。一般情况下，小一些的呢是能差不多3%，然后大一些的差不多0.5%到1%。如果是刚刚我们说到这种兼并购的项目呢，差不多有1000万到3000万美金。如果是融资的，一般会多一些，上百个million的美金，就上亿美金都是有可能的。就比如说阿里巴巴那个例子，当时我们听说过街上的这些大行基本都掺了一腿。比如什么高盛啊、大小摩啊、花旗啊、Deutsche Bank、Credit Suisse 这些，当时就是1.2%，3亿美金分到这些投行里面，所以这也是投行很吸引人的一点，就是真的是薪资非常的这个优厚啊。之前有些朋友会觉得说啊，投行、华尔街就是一群金融骗子、空手套白狼，但其实从他们做的业务本身的角度吧，也确实是在利用着他们自己的专业性，包括长期以来积累下来的资源和人脉，来给这些公司去提供价值。其实这也是金融的本质嘛，就是资源更合理的配置，因为金就是钱，融呢就是流动，就是让它能去到它能产生更高价值的地方去。当然华尔街也不光是这个 investment banking， 还有二级市场的业务，当然也还有一些华尔街的公司啊，真的是挺能搞事情的，这我们之后可以再慢慢说。那这些呢就是 Lindsay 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投行，就是 investment banking 啊，在做的那些事儿。希望大家如果有其他问题啊，或者想法，或者是想听我聊聊或者想讨论的呢，也欢迎在下面给我留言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还不错，有帮助的话呢，也千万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然后关注我的频道，然后还有下面这一串。那我们今天就先说到这里啦，拜。